所以今天要来抢先开箱这台 Yabber T2 Plus 投影机。它本身有内置充电电池，在充饱电的情况下，官方数据可以连续投影 2.5 个小时，刚好够你看完一部电影。你知道在家使用到处都有插座是没什么感觉，但是当你去露营的时候，不见得会有合适的插座位置，所以入手投影机时真的要把无线使用这点考虑进去。从90公分到350公分都可以对焦投影，快速自动对焦梯形校正，还有自动入目跟自动避障的功能。T2 Plus 有专属的 Google 电视棒，内建多种 APP 可以使用。另外呢，它也支援 NFC， 连接手机快速方便，是相当实用的一个小功能哦。T2 Plus 在投影机的亮度是550 ANSI 1080p 解析度，在亮度以及色彩的饱和度上都有令人满意的表现。投影机本身自带 JBL 喇叭，并支援杜比音效。乐观来说，我想做对了什么，让短痛不如长痛。除了刚刚已经提到的画质、音质这些优点之外，我个人最喜欢这台 T2 Plus 的地方，还有在于它有一个手把的设计。那这个手把设计可以让我们在户外使用的时候提着走，那特别的安全。那再来是它这个提板可以360度旋转，那甚至可以作为投影角度的支架来使用，那真的是一个很棒的设计哦。